暑假孩子在家，想吃脆皮烤肠，那就自己在家做，不仅干净卫生，对原材料也放心，做出来的味道跟外面卖的一样好吃。500克猪后腿肉二次发售，倒入料理机。想要烤肠做的正宗，配方很关键，量都打在了屏幕上，记得抄下来哦。加入把肠泥倒入碗中备用，另外用面粉、淀粉和葱姜水调一个糊糊，第三次倒入搅好的肉馅，一边倒一边沿一个方向搅拌上劲。这一步有点累，可以要家里老公代劳。肉馅搅上进冰箱冷藏半小时，接下来清洗肠衣，泡水龙头清洗两遍，再用水和白酒泡一泡。准备灌肠器，先塞满肉馅，再泡肠衣。锅端打结，灌肠不要灌太满，七分满就够了，不然蒸起来容易爆肠。180度烤15分钟，脆皮爆汁又弹牙的烤肠就可以吃了。我家两。